约好的这天，他刚从云林的农田回来，时间是下午3点，地点在嘉义。他回家第一件事，先看妈妈。妈，你会到家无？60岁的黄阿姨是位单亲妈妈，20年前就跟丈夫离婚，一个人靠着务农，每个月只凭35000的薪水就带着2个孩子长大。在当时，命运带来挑战，从没能压垮她。直到3年前，妈妈被诊断出罹患失智症，同时还伴随着心脏瓣膜置换手术、脊椎退化以及双眼白内障疾病。申请长照服务后，被判定在长照需要等级 CMS 达到最顶的第8级，还另外领有重度身障证明。当命运的困境再度轮转，这时才发现，她早已不是当年那个什么都不怕的女汉子。什么状况都妈妈袂惊，妈妈87岁，爸爸88岁。像这个寒人哦，寒流来，啊，无人无，是咪妈妈袂惊跌倒，阮爸爸嘛以为袂烦，那迄阵无法当歇困，迄阵真正24小时拢咧胖的啦，都恐惧接到电话。爸爸88岁，妈妈86岁，黄阿姨虽然有其他兄弟姐妹，但她却选择一手接起照顾父母的责任。3年前住在云林的她。一天是这样的，早上5点在云林的家中起床，开车去务农，下午4点半从云林开30分钟的车回到嘉义老家，紧接着帮妈妈洗澡煮晚餐，直到深夜再开着30分钟的车回到云林，没有一天例外。我那阵是安尼，逐工塞车对特有困难，到嘉义安尼。系啊，啊无大家拢伫台北，无人伫遮咯啦，啊拄着代志。无人用，无人回来处理嘛是袂使啊，戆人有戆福啦。现在的他看似天性乐观坚强，但在当时面对家中巨变，因为不知所措，孤立无援的照顾生活，让黄阿姨被精神科诊断罹患了忧郁症。去嘉义基督教医院看精神科了后，有迄关失智关怀的一个小姐，郑小姐。伊甲阮关怀，讲要甲阮找啥物来甲阮帮忙，安尼我讲好，你帮阮找安尼。这因为我无读册啦，啊，啥物拢袂晓，啊，因拢甲我教，伊嘛足有耐心，佮足爱心的帮我甲阮教吼，互我本来伫原地，毋知要安怎行无路啦，我甲在因遮台拢伸因的手来甲我牵去行，走今仔日吼，互我足放心的。黄阿姨的故事并非只是个案。根据调查，65岁以上生活活动需他人协助的长者，近90%居住在家中，10%多是入住机构，其中有超过 60%主要由家人照顾，其余则为自行聘雇看护或亲友照顾等。此外，在主要家庭照顾者方面，平均照顾年数为7.69年，每人每日平均照顾的时间将近8.9个小时。照顾者他们如果遇到有失智症的长辈的话，他们其实根本没有办法好好睡觉，因为失智长辈他们晚上会有日夜颠倒的问题，因为照顾没有办法好好的出去工作赚钱，然后也因为这样子，他们可能会先吃老本。那我们在访视的过程中，要去理清他的所有的想法跟他的照顾规划，让他有一个可以商讨的人。经济与体力绝对是家属会面对到2大沉重的关卡，这也是长照服务中第一个要帮忙解决的问题。而当中最关键的政策就是长照4大给付，哪4大？第一，照顾及专业服务，包含基本日常照顾、餐食照顾、协助沐浴及陪同就医等，以及协助训练失能失智者提升生活自理能力或指导家属照顾技巧。第二，提供往返居家到医疗院所、社区式长照机构或据点的交通接送服务。第三，提供包含租借或购置轮椅、电动代步车等生活所需辅具，并协助装设扶手，减少失能失智者家中高低落差等居家无障碍环境改善。第四，接替家庭照顾者来照顾失能失智者，让照顾者可以暂时放松休息、喘口气的喘息服务。
这四大给付项目所需费用是根据失能失智者的长照需要等级来计算，而民众部分负担费用则是依经济状况而定。在给付额度内，一般家庭最多只需负担其中的16%到30%，低收入户家庭则可全额免部分负担。最大改变就是给阿嬷洗身躯，煮饭给他们吃，搁交通车，这补助咱足好的，伊吼来给咱洗身躯，咱开一点点啊钱，才开一个51块，52块啊，50几块尔。足俗的啦，别人我唔知道，对我来讲是真的超级帮助我，超级大的。我们家照顾的就是服务的那个照顾小站。哦，即马拢走去伫环球哦。环球对。吴小姐认识黄阿姨2年了，直到现在，黄阿姨只要心情不好或者需要协助的时候，都会来找她聊天。今天吴小姐特地帮黄阿姨做了一张长照服务联系表，以便黄阿姨在照顾时有相关需求都能找到人来协助。无我拢找你啊，找你拢找你，你得帮我用咯。阿哥，交通车这机嘛，就是7天前叫车。有。长照是一条漫长的路，照顾者要先学会的第一件事，或许是不要将所有的责任由自己一肩扛起。要善待自己，也适时让专业人员来帮忙减轻负担，才能发现这条路其实你一点都不孤单。